今天是来听听哈，因为可能你们没有学过哈，所以修炼观智慧禅呢，就我们讲四念处，因为它有四个位置啊，四念处，第一个是身念处，身念处就是观照身体先。现在我们首先看一下啊，第二个是受念处，观照感受；第三个是心念处，第四个是法念处。简单的说，四念处就是什么？身、受、心、法。来，我们一起念：身、受、心、法。好，再一次：身、受、心、法。今天你们回去可能全部忘记，可是希望你们记得这个四个是什么？身、受、心、法。身、受、心、法。第一个呢是这个身体啊，身体就是第一个就是关注呼吸哦。所以刚才我问你，为什么你们要关呼吸呢？你们不懂啊，答案就是这个了哦。关呼吸，因为它是属于身念处。为什么要关呼吸呢？因为你想一下，我们从出生的时候到现在到死后，不是死后了，在死的那一刻还有呼吸呢，其他时间肯定有呼吸的，所以呼吸是一个时常出现的目标。如果我们关的一个目标不能时常出现呢，其实不好。我们关的目标要时常出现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原因是因为呼吸是清楚的，呼吸是清楚的哈、哦，因为它属于这个生命球。等一下还有另外一个是呼吸是可以让我们明白无常，因为呼吸，如果你们自己去体验到这个呼吸是一直进出进出的哈、哦，我们没有一辈子吸气，我们不能一辈子吸气，为什么呢？不可能的，我们吸气完了肯定要停。后来肯定要吐气嘛，所以我们的吸气吐气是一个过程，我们讲过程。当我们讲过程啊 ，process， 什么叫过程啊？过程就是有开始、中间和尾端，对吧？我们的呼吸有开始、中间和尾端，这叫一个过程。我们光呼吸的时候，它有进和出，进和出。或你观你的腹部上下，你的腹部的浮起和降落也是有上。OK， 现在我们就做一个简短的这个静坐了哈。你们可以把你们的注意放在这里。你们当你们观呼吸的时候，你们可以感受到这个可以动到这边哦。如果你们觉得这边清楚，你们就观这边；如果这边不清楚，你们就观你的腹部。哦，你们知道腹部是什么？腹部就是讲你这边下去啊，这边下去，腹部就是。不只是肚皮啦，整个肚子这边的那个动态哦，所以你们可以选择这边还是选择这边都不要紧的哦。所以我们现在大概做五分钟的观呼吸习惯。你们首先记得啊，身体要坐直哦，不要靠那个椅子，身体坐直啊。手呢，你们可以放在大腿上面，还是两个手连在一起都不要紧。现在你们就是开始呢。还没有正式的关呼吸，我会叫你们放松先哦。所以你们先眼睛放下，所以你们就从头那边观察你们头。如果头有什么压力、紧张，就跟头讲放下啊，放下压力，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把你的头里面任何的压力放松。后来呢，观察你的颈，如果你的颈那边有压力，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后来呢，观察你的肩膀，如果肩膀有什么压力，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后来观察你的那个胸，还有你的手那边，放松。也是放松你的全部的手，后来观察你的腹部、你的肚子那边，如果有什么压力，放松、放松、放松。后来呢，观
放到你的臀部、你的皮肤那边，什么压力，放松、放松、放松。后来呢，放到你的大腿，你什么压力，放松你的大腿。放在你的小腿，你什么压力，放松，放松你的小那个小腿那边的压力。泡脚往那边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再从你的头上。头那边放到那个脚踝，如果有什么压力，你就跟自己讲放松，放松，放松。所以你觉得你的身体里面没有什么压力的话，现在你就注意你的呼吸，在鼻孔那边或你的腹部上下都不要紧，放在你的呼吸，呼吸进。你要知道呼吸进，呼吸出，你要知道呼吸出。像我们修大概是五分钟这样，我们自己观察呼吸。那我们讲佛法就是佛陀的教导，佛陀教导我们称为这个像三藏啊。第一个，那我们看这个字，就是为什么我们要看这个原文？就巴利文就是达玛。达玛的意思，除了佛陀的教导，另外一个意思呢是自然的法或自然的现象。所以，当你们观照呼吸呢，其实你们就是看在你们里边你的这个身心里边的自然的现象。那你观照呼吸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呼吸进进出出，进进出出，它不受你控制。你们可以察觉到吗？呼吸自己来，自己去，自己来，自己去，它是自动的运作，可以察觉到这个吗？你们可以吗？因为你们观呼吸久了，你是不懂，它只是会开始来，它只是会往，它只是会进会出，会进会出。因为其实我们观呼吸就是要看到这个自然的法。我们其实我们讲身心现象里面全部都是自然的法，可是我们执着是我在呼吸。其实没有这个我在呼吸。如果我们想这个身体在呼吸，可是这个身体呢，这个呼吸也不是100%靠这个身体的。这个呼吸，我们会呼吸，因为我们还有这个意识嘛。如果没有意识呢，呼吸也会停止的。所以死人不会呼吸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已经死了嘛，心已经死了。虽然还有这个身体，还有这个生理，可是。因为他的没有心，所以死人不会呼吸。所以当我们看呼吸呢，我们要看这些自然的法。我给你们看，这个是八汉字典的，这个是很好的，这个字典的。这是日本的那个字典，大汉日本的字典。这个就是华语的。OK， 所以当我们讲这个佛法的含义呢，佛法呢就是达玛，达玛就是在这里有很多意思，自然的东西都可以讲，一个法，一个教义。一个行为，所以呢，我们讲佛陀的教导啊，这个佛法啊，包含了自然的法。所以，当我们观这个呼吸，其实我们在尽量的理解什么叫达玛，尽量的理解什么叫佛法。不然问什么，我就问你们，为什么你要观呼吸呢？你们不懂为什么要观呼吸，所以你们想为什么？
什么要观路心？为什么要修佛法？啊，为什么要静坐？为什么要修禅？为什么要修行？其实我们真的是一个是想了解佛陀的教导，一方面是要明白里边所发生的这个自然的法或自然的现象。啊，明白了。所以佛法，其实我们讲佛法的含义其实很深奥的，不只是佛陀的教导，也是要看到里边真实的东西。所以今天的课好像有点，大道理比较多。所以真自然还是真实的东西，所以南无佛法的意思其实很多的。那我们修禅呢，我们真的是想理解真实的话。OK， 所以我们先回去看这个哦。所以除了观呼吸呢，我们还可以观什么？观身体的姿势。什么叫身体的姿势呢？就是讲坐的时候，我们应该可以观察坐的时候。走的时候也要观照，站的时候也可以观照，躺下的时候可以观照，就是讲行住坐卧了。哦，有四个姿势，你们懂哦？行、坐、行、住，住就站，行住坐就坐下，卧就是躺下的时候可以观照这个。另外一个呢是清楚觉知，就是讲不管我们的身体有什么移动，我们都要清楚觉知。除了这些刚才所讲的四个大的知识，我们好像有很多小的，比如你们要打东西、要喝水呀、好像我现在手在摇动啊、头在摇动啊，这些我们都要清楚觉知，都要保持正念，这也是一个修行。后来思维不净，就是讲观照里面的身体里面的东西都是不清洁的，因为我们身体里面可以讲是32个部分。脑袋啊、心脏啊、骨啊、肩啊等等啊，这些东西其实当然是对我们有用了。可是问题是我们说，如果把它研究，它是属于一个不净的东西。因为比如我讲我的心，可是如果把那个心切出来，看了很像心这样哦，全部是血啊、脓脓啊什么，所以身体里面的东西都是肮脏哦。好像我们讲那个头发，我们就说。头发都那么漂亮嘛，是不是？所以很多人花很多钱去什么理发啊，把那个头发染成青色啊、黄色啊，什么什么颜色都染了。可是头发呢，如果掉一根头发在你的饭里面还是你的粥里面，你都觉得恶心，不想喝这个粥，因为你就觉得已经被它弄肮脏了，是不是？啊，可是头发呢，在我们的当它粘在我们的那个头上，我们不觉得它恶心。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你说这是我的头发，因为有这个我，你看不到它的不净。可是它离开你的头的掉在地上，谁会把那个头发在地上又捡出来又粘上去，对吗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出来之后你已经说它是什么垃圾了，啊，你看头发你就要把那个头发扫出来，为什么是垃圾了？因为呢，它本身就是不净嘛，不清洁嘛。可是粘在头发的时候，粘到我们头上的时候，我们就看不到。因为什么？主要还是这个执着，这是我的头发啊，我的头发很漂亮。所以女孩子啊，还是男孩子，现在也是花很多钱，然后弄自己的。